好玩吗？好玩。今天玩了什么？钓鱼。还有呢？划船。还有呢？游泳。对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户外观察史的阿 K。我是他的儿子。今天带着可乐来到了之前来过的一个水库，想找到我们之前那一片很美的处女地。因为修路或者修房子放了一些大型的工程机械，导致我们的车没有办法开进去。现在又新开辟了一条路，反正是一个开放的水域，这边不行那边总能行，对吧？不知不觉中和可乐两个人出游，东西也蛮多的，看着背上背的，有吃饭的，钓鱼的，然后休闲露营的，还有可乐的玩具。今天带着可乐来到了之前来过的一个水库，但是我到水库滑了一半，现在不知道是我记忆上的错乱，还是原来那几棵有标志性的大树被人砍掉了。现在我来到了一个看起来像是不知道是库头还是库尾的一个地方，已经没有路了，不能叫路，已经没有水面了，我却依然没有找到，那只能是相反方向再去探一探咯。那我们再加油吧，好吗，可乐？好。哇哦。滑了几个来回，最后发现所有湖边的大树真的已经被砍，虽然很遗憾，但是也没有办法，那只能找一个相对好一点的地方进行今天的旅程了。爸爸跟你说了，今天不要玩火，可乐。我只带了一包冬阴功。嘿嘿。妈。想你这股热。来，来试一下。好吃吗？爸爸，现在可以给我吃了吗？看不看？自己吹一吹。また今度は。
水边的玩耍，除了大家看到的视频上这么鲜活、这么好玩以外，其实它也有它自己的一些烦恼。比如说，在夏天水温合适、气温合适的时候，但凡是水边，蚊虫一定是非常的多。我今天虽然带了一点小的驱蚊水，但是其实也被叮得很惨。可乐好像还好，但是 whatever, who cares？